不见了。先把这个，这样，这样。先给你们看，这是，喂，站起来哦。哎，闪过来。看这里啊。这样比较看得到。这是小背包，兔的小背包。等一下，这个冰箱有点怪。我在乱拍影片，乱拍一些。然后这个是一个臭冰箱。喂。这个冰箱啊，很奇怪。什么啦？这个就是桌子的。看电视啊。桌子的。对不起。无聊。我昨天拄转来尔，好无？它长这样。我传你爱买啊。安怎？有对啊。这个是桌子。这个可以打开，就像刚才那样。打开了。它还有一个椅子，椅子是最后的。下面。我问你，你又讲你卖啊，卖落去啊？我要听你，你家己讲唔免的哦。最重要的就是钢琴这个字。啊，你也无要食，无要食，我嘛无要食，就送人就好啊，做功德啊。跟这些东西。这个是我自己做的。这是来无聊，你钓了，你钓啊，我陪你钓啊，我陪你看。这个是。你钓我看啊。谱长这样。啊。无啦，无要钓。这样乱七八糟的。无要食，搁钓要看。然后这个钢琴啊，打开，长这样，关起来，打开，关起来。
么不充电？嗯，你手机耶？在这里，我在乱开影片，乱开一些有的没的影片。我以为你没在看。这样，椅子，然后人物这样，冰箱里面的东西长这样子。那我把小猪击它啪一下子，这样就好了。先这样子 ，OK。我有一个好东西，因为第一点，所以我把不对，这直接，夹就放在这里，长这样。我还没有真正买家，所以我拿旧的家来用。这样，Oh my god， 这个东西一直掉哦，很不方便。把这个东西这样子，给你们看一下，里面长这样，哎呦！哎呦！把这个东西放在这里，这个，不行。这样子，像这样，这样。冰箱放在这里。冰箱这个比较难以控制，剩下的就是这个钢琴，还有书跟这个。人物的话，人物以后再介绍，他的名字叫不知道，因为以后再介绍。电话长这样子，这个还有电话，长这样子。长这样子，这样子，很可爱。然后剩下的以后再介绍，先这样子。